虎扑12月24日讯在今日结束的一场常规赛中，骑士以121-114击败狂风。赛后，骑士球员达里厄斯·加兰接受了媒体采访，谈到球队的表现，加兰说：“我们充满信心，拿下首胜的感觉很棒。我们会研究比赛录像，看看我们在哪些方面存在不足，并且以此为基础继续前进，就是每天都努力取得进步。”谈到与队友科林·塞克斯顿的配合，加兰说：“我们并没有争夺位置，很多人都这样想，但我们并没有。他是我的兄弟，他是我的大哥，能够与他并肩作战，让他早早地进入状态，这种感觉很棒。他总是极具侵略性，当他吸引防守注意力的时候，也就是我和其他队友获得空位机会的时候。本场比赛正是如此。本场比赛，塞克斯顿出场38分钟，16投9中，得到27分2篮板5助攻。加兰出场33分钟，13投7中，得到22分6篮板6助攻。